相见而不能见，闭上眼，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相遇到的那一天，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你的温度让我勇敢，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且柔软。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准时到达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不再离开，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Falling in love， 整个世界那么甜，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Falling in love， 两颗心好勇敢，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Falling in love。没想到吧，江阳能够把这么一个小东星城带到现在这个地步啊！他的能力毋庸置疑。哎，跟房东确认了吗？啊，下周你就把心放肚子里吧。吴哥哥，我保证一条龙服务，签约、搬家全包了。哎，你就放心吧，这床绝对没问题。上个月房东新换的。你把这个给他的我书放哪儿啊？我问你话呢。你平时又不看书。这个也要送啊？这个我最喜欢了。回头再给你买个新的。行行行，反正都是你买的，你爱送谁送谁。你这个人千万别交女朋友，要是交了，能把全副家当全给人家。你这会不会太夸张了呀？哎呀，你还喷？你不是一直想买一套咖啡机吗？随便挑一套你喜欢的，我付钱。真的假的？什么都行。什么都行。喂，你觉得我过去还行吗？你这个人吧，脾气不怎么样，有时候还有点欠儿。啊，你知道我在说什么？我是说，对于女孩来说，说实话，你是最受女生欢迎的，光我们东新城就好几个女生暗恋你呢。你可别说你不知道啊，除非你是傻子。那你觉得我穿什么最
最帅。运动装吧，或者卫衣。小师妹们说了，你人又高又瘦，这么穿最好看，有一种少年气。请你的。哦，谢谢。别客气。谢谢。姐，你人缘真好。你们是老熟客吧？哦，林一阳跟老板是挺熟的，上次送完你们，他回不去家，就在这儿睡的。那还真是被我们拖累了。那杨哥什么时候回来？他呀，还真说不准。他平常要上班又要上学，自由时间本来就少，每次过来都来去匆匆的，1、2个月才打次照面。不过你们放心，他来了也是住我这儿，不会打扰你们。对了，这次房东肯这么快把房租给你们，他帮着说了不少好话。那等杨哥回来是得好好感谢一下啊。嗯，那他下次回来就1、2个月之后了。差不多吧。你什么时候回国呀？我比完赛就回去了。那应该还能见着，不过可能就见不着了。喝酒吗？哦，我不了。没有。我酒量不太好，但跟您喝随便了，随便了。我们今天搬到公寓了，吴畏说你帮着和房东说了不少好话，谢谢。好说。又是好说，口头禅吗？我在上课，下课说。All right, class dismissed. I will see you next week. 想要查作业成绩，还是找我看期刊。想请你吃饭，谢谢你这学期的照顾。可以叫上你的女朋友啊。最近有几个课件没做完，没什么时间。想要感谢我的话，就好好把作业写完吧。下周见。咱们刚过来那条街上都是些小饭馆，然后这边步行10分钟就是本城最大的商业街了。啊，这个楼吧只有1点，没有电梯，不过楼层也就4层，爬楼也不算费劲。小心台阶。哎，我们先上去把东西放一下吧，然后一会儿我再带你们介绍一下别的设施。好。来吧。没事没事。谢谢。走吧。可以。Hey Chris. Hi, what's up? Nothing much. Yo. Hey, give me 5. Hey, Eric. Hey. 你们先打，我赶火车马上就走。你最近是不是有点奇怪呀？去吴畏那儿未免太勤快了吧？这周事情多，比较忙。给你的20万，给人家转过去了吗？放心吧，给了。这笔尾款到账，我也就彻底踏实了。恭喜杨哥，这家地下台球室啊，从今往后就归你了。主要还是不想辜负他们。为了盘下这里，我这2个月穷的，连个贵点的汉堡都不敢买。那你要是困难的话，我找人再借点。
不用，再有2个月应该就好了。而且我还有10万外债没有收回来，不用你这个已婚人士操心。我哥已婚，我未婚，杨哥，我有老婆本。瞎说什么呢？帮我和你哥打理好球房，才是正经事儿，听到没有？嗯，好。还有5分钟，必须得走。行，你留一下，帮我处理比赛的事儿。嗯，好。要参加这次9球比赛的人，过来。钱叔，您不过来吗？我行吗？我说你行，你就一定可以。都进来吧。来，谢瑶大好，这是你俩的训练计划。钱叔，这是你的。啊，我们俩用一本啊。想要多的自己去复印。这一次的比赛是线上报名，你帮他们盯着点。有什么事情随时打电话，尤其是钱叔，年纪大了，比赛打一次少一次，千万别客气。能不能不要这么诚实啊？手机24小时开机，随时打，督促他们训练啊。嗯，好。有事电话啊。啊。I got you. How about here? Great. Don't miss it. 你收拾好了？嗯。我也收拾好了。哎呀，这个沙发还挺舒服的吧？是，真的软软的，真挺舒服的。不是，我姐这个房间有衣柜啊，有书架，有沙发，还有那个柜子。我房间怎么什么都没有？哎，最好的东西当然都要给你姐了。你说的也是啊。哦，对了，那个，你说你练球的地方在哪儿？能带我去看看吗？行，拿着球杆跟我走吧。行。那个，我去训练，你 OK 去吧。行，等我回来吃饭啊。好，慢点啊。嗯。这个公寓啊，最早也是林阳推荐给我的，就是因为这附近有球房，方便训练。哦。就是这儿了。请进。谢谢。Hey, how are you doing? Hi, Peter. Hey, ooh. Ah, new friend. Hi. This is Lynn's friend. He asked me to bring her here, so please take good care of her. Lynn's friend? Well, then she's everyone's friend here. Hey, guys, this is Lynn's friend. Hi, welcome. He also said she can use his table. Of course. Back to work. Follow me. 走吧。 This table is reserved for Lynn only. Normally, no one else is allowed to play here. Just make yourselves comfortable. I will leave you to it. 林阳过去在这儿打工，教人台球，所以和老板关系比较好。在这儿啊，他的名字可比我的好人多了。感觉他在哪儿都待过的样子。打工狂人嘛，他在这儿呢，跟过华人巴士，教过人打台球，还干各种零工。反正呀，只要是不违法，他都干过。最不容易的是，不管每天多辛苦，他的台球从来没有断过。我这辈子呀，最佩服的就是林阳，我就服他，敢把自己往死里弄。你说他每天都练球啊？差不多吧。从小到大，除了生病发烧，没一天断过。这个是职业选手的训练强度，他又不参赛。他的事儿以后你让他自己跟你说吧。
你先练着，我回去换身衣服就打工去了。不用我接你吧？哦，不用，我刚记录了。行，走了。哎，谢谢啊。 See you later. Oh, bye. Your name is? 英国。Ing. Yeah, okay. Okay, if you need anything or if anyone gives you any trouble, just let me know, all right? Yeah, okay. Thank you. Lynn's friend is our friend. Okay. 好像一下子走入了他的世界，每个人都和他有点交集。哥啊，出门啊？对了，打工去。哥，你最近是不是很缺钱呀？那要不这样吧，你的房租我给你付了，回国前的房租我都包了，行吗？ 我就是找点事儿做，不然一直闲着也挺无聊的，是吧？哦，不过谢谢你啊，对哥哥这么掏心掏肺的。哎，没事儿，都朋友嘛。行，那我先走了。行。哎，晚上想不想看歌剧啊？我那有几张票。歌剧？可是我还约了朋友，咱们看完一块玩吧。那行。那我晚上给你发消息，你到歌剧院门口等我就行。行，票在我朋友那。好嘞，啊，走了，拜拜，哥。好球。你不是在上课吗？下了课过来的，听说你在训练，顺路来看一眼。很意外吗？无畏说你1、2个月才回来一次，所以才发微信感谢你的。这段时间比较闲。怎么样？这里的环境还适应吗？挺好的。他们说这是你平时用的，谢谢。要不要回去了？你应该也练了挺久了吧？我今天都是一个人在练，你要是有空的话，陪我开一局。不怕被我打哭吗？我水平还挺好的，起码是准职业选手，打不赢也不会哭吧？很多人小时候都被我打哭过，我也就是其中一员。那是不是他太弱了？他其实水平还行，只不过没我厉害而已。让不让球？对一个职业选手让球不太好。是不是强人所难了？看上去不太愿意。要不还是去吃饭吧，我忘了你刚下火车。哦，没事，我不饿。5局3胜，你要是有精力的话，9局5胜也可以。你开球。想打快球吗？还是说想稳着来？都行吧。你们女子组今年有一个夺冠热门，就是专门打快球的。我陪你适应一下。你还熟悉女子组选手？偶尔关注。
was so sure to say it out, but maybe it's too much to hold it down, to look away the night sky. Hello, you never were so fond of memories. It takes forever just to find a love, to live a life under the starlight. So would you say it back? Dive in the direction of us, and let the starlight out and shine. It's just you and me. There's nothing our fate can't do. So find a way to find our love. Love is shine. We might have made a few mistakes, but love is shine. The 你 only 一直压着自己打， ourselves to love 有吗？ 不用让着我，我又不是输不起。这局要是给我，绝对一杆拿下。你要是没拿下，就是放水。不早了，回去吧。刚好我也饿。Hi, see ya. Bye, Lynn. See you tomorrow. Bye. Bye. 李阳，拜林。哎，我来。远来是客，你今天第一次来，台子先算了。不行。 What are you two arguing about? Today it's on me. Well, thanks, man. Please, I'm still counting on you to teach my son. Of course, I'm his master after all. 走吧。Keep it. Thank you so much. 我们今晚准备了火锅，刚好可以一起吃。对了，我有个特别好的朋友，他跟你是一个学校的校友，他是 Law Center 的。你弟跟我说过了。哦，好吧，你又把天聊死，不怪我。怎么不说话了？那个，我这个人挺容易冷场的，不是不想和你聊。先进去吧。啊。喂。天天，他们说去看歌剧了。那怎么办啊？你还想吃吗？当然。饿了。
你胳膊上的是什么？我一个同学是学人体彩绘的，前段时间他们办展，我去了一趟，他们就给我画了一个。哇，好漂亮！下次带你去。这个能留多久啊？3、4天吧。哦，今天怎么了？一直盯着人家看。我看看冰箱里还有什么。我去换一身衣服。哦，好。那你觉得我穿什么最帅？运动装吧，或者卫衣。小师妹们说了，你人又高又瘦，这么穿最好看，有一种少年气。哥，啊，不是说还有其他人吗？怎么就咱俩？我也不知道，怎么都没来啊？啊？今儿雪太大了，怕是回不去了。你帮我在家照顾一下英果，人家刚搬过来。知道了。都弄好了。感觉我们每次见面都是在吃饭。挺好的。吃饭有什么好的？一天要吃3顿呢。我这学期一直在赶时间，吃饭难得准时一次。要不要喝？先下点什么？要不然喝点酒吧。我去拿酒，你先下菜，挑你喜欢的下。干杯！干杯！你在这里想家吗？想。最想家里的谁啊？可能是你爷爷吧。爷爷。嗯。你是不是想追谁啊？那天无畏发朋友圈我看到的，虽然秒删，
但我也还是看到了。是的。你别难过，你人这么好，喜欢谁的话一定会有回报的。我看起来很难过的样子。祝你成功，得偿所愿。谢谢。我收拾了。放这儿吧，我来收拾。没事。我还没有吃完呢。你这锅里都没东西了。你就下去帮我应店吧，我要吃汤。意面，火锅意面，凑合吃。外婆，搬新家开心吧？开心，比我们住酒店要省不少钱呢。真的？天天呐？哦，他去看歌剧了。又出去玩了？小东，他难得出国，让他多玩会儿。对啊，哥，而且我们今天刚搬新家，他高兴嘛。你可千万别骂他啊，他来这边挺乖的。我不是想骂他，我是怕他玩心太重，耽误你训练。不会的。这是你第一次国际大赛，我就不要求你冠军了，至少亚军。哎呦，要求这么高干嘛呀？他是我从小带在身边的，当然要对他负责。你要对他负责，就要让他高兴。如果我只是想让他高兴，我就不会把他从小带在身边了。别理你哥哥啊。哎，那个合租的留学生还在吧？在呢。我要亲自的谢谢他。不用了吧，我会谢谢人家的。人家照顾你们那么久，当然要谢谢啦。去请人过来，我也想亲自道谢。把他叫过来。行。他没在，可能是出去了吧。那行吧，你好好训练，训练计划别忘了，知道吗？我知道。拜拜。我说你啊，对小果也太凶了。我对他不严厉，他不会有今天这般成绩的。哎，对了，外婆，他们俩合租的室友，您知道叫什么吗？这不天天叫林哥林哥的，好像叫林一阳。谁？对，是叫林一阳。哎，林一阳，你今天准备拿冠亚军的哪个？冠军。你也不问问人家北城的孟小冬同不同意呀？无聊。你把江阳忘了？反正他们3个人轮流坐庄，冠亚季是没别人什么事儿喽。是啊。孟小冬，今年你想拿冠军吗？
除非我弃赛。我来吧。刚刚我外婆给我打视频，我外婆跟我哥想感谢你们，是你帮我们租的公寓。主要是无畏出的力，跟我没什么关系。可是无畏说，这公寓一开始就是你帮他找的，所以还是得谢谢你。你有哥哥啊？哦，是我表哥小天的亲哥。但是呢，因为他从小带我打球，对我可严了，所以逢人就说我是他带大的。他这个人可凶了。他很凶吗？不过呢，他对我凶吧，也是为了我好。他训练人其实挺有一套的。怎么说？就比如说，小的时候，他为了训练我的临场心理素质，就会找最乱的球房，就是特别特别吵那种。然后呢，让我去最里边的台球桌，随便拎一个人就过来跟我打球。所以现在呢，任何临场环境对于我来说就是小菜一碟吧，就像听轻音乐一样。情绪大师，赛场上毫无情绪的赢球机器。你怎么知道？看过你几篇采访，在搜女子9球的时候。我说呢，感觉跟记者说的差不多。是不是吃太多了？你还没睡啊？吵到你了吗？哦，没有，不会，我就是想去洗手间。晚安。你吵不到我的，没关系。而且我也还不困呢，准备再玩一会儿。晚安。
说个事儿。嗯。是这样，明天我答应你弟弟，要带他去个地方。好啊。其实你不用特地跟我说，他一般都是单独行动的。我也会去。好。那我们下午才会回来了。你一个人在家 OK 吗？当然没问题啊。而且我明天下午也要去训练，也不在家。嗯，好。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去山上看云，去海边散步，追着日出日落，挥霍一段时光，留住属于人生的遗迹，在风里唤你，在梦里回忆，对着玻璃呼吸。我知道一切都会消散，像被海浪冲洗过的沙滩，惊喜和遗憾都会了无踪迹，但我的心里原未烂漫。我知道反正都会改变，想必时间没